辉哥好。对吧？哥，吃饭了没？吃了饱了，吃饱了。那个盖房的今天都来了吧？来了，多谢。他们粉刷今天能粉刷吗？能很出来的呀，他们干活呢。那个你知道不知道那个小胖的那个小孩子起来呀？小房的小孩子，对呀，男孩女儿？女孩子。刚才我在这还看他在那练舞呢。不是那个刚生的那个不到2个月了，那个死了。刚生那个不死了？对呀，不到2个月了，听说是冻死了呀。就过去看，冻死了。对，听说这样。可我以为是他这个女儿呢。我说刚才刚才过来的时候，没有。打这个，你确定是冻死的？确定了，对呀，听说过他们说的是这样的嘛，冻死了。最近是什么情况？这村里都很多个，都起码都3、4个，3个了吧？啊，3个了，对，差不多。4个5个。啊？要是天气太冷了嘛，哥。对呀。4、5个不在了吗？不是他说也是以前这样的吗？不是现在，以前。这个月他说，这个月死了4、5个。太冷了。你是拿钱了没有？好了。也要多少？我也没那么多。打这客人有没有？什么时候不在的？要感冒了嘛，给他药，但是今天早上没了。这有什么特殊情况？孩子，尤其孩子的事，得跟我们提前讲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做父母的对这种安全意识他不足，你知道吗？以后再讲一讲这个，是吗？是的。有没有什么？你问一下小王爷这边有没有什么需要我做的地方？别的就我说谢谢了。你给他讲一讲，你说本身这个事吧，这个咱们这么多年了，就是怎么说也是有感情的。我把你们也当成自己的家人。你家里出现这个事，其实我听到的时候，我心里也是特别难过的。有时候不知道怎么去用什么样的话去安慰你们，也不知道怎么去说，但是心里的确是也很痛苦。等一下我给苏勒曼拿点钱。你来翻译一下。非常感谢你来这边的，谢谢。你也讲别让他太难过，太哭得太多，哭多了对身体不好。他说从早上一直哭嘛，我们也说不哭，但是他还哭。我理解。心里肯定难过嘛，自己的孩子嘛。你们多陪着他一下。对。是吧？你说这个事是肯定需要身边多几个人陪伴一下。是的。如果说需要安静的话，大家还可以，是吧？就是让他一个人静一静，安静，但是得有人守着他。你让苏勒曼，我们叫苏勒曼那个。你给他讲讲，就是老婆这个肯定是最难过的。然后你这边呢，这2天多陪老婆，家里有什么困难了，也给我讲。现在孩子不在了，说什么都是没用的。反正你也知道，就是有什么事了，你家里有什么问题，及时要跟我们讲。你这样的，你说那个这点钱你先拿着，反正就是这点钱也不多，你先拿着，有什么困难，拿着吧，拿着吧。不是你这用钱，我知道你不去，你这用钱也要用钱的。3
天了，他说我一直带他去医院了，然后今天早上是了。他说你可以去我家里看的话，我2个袋子都满了有那个药的，买药的。这其实应该住院了。对呀、住医院了还要照顾好嘛，天气冷了。你这样的，你统计一下咱们村里面看有多少个家庭孩子比较小的，把家长父母叫过来，就是统计一下看谁家的孩子比较小。小，对，是的。你大一点的孩子能跑了，这个都好一点。尤其是那种抱在怀里的那种。对，就是1岁的嘛，1、2岁的。这样的，我们统计一下之后呢，看，因为现在村每家都通的有电嘛，有啊，把那个暖炉买一买，是不是？行。那小刘哥他们那个孩子不是也是刚出生了吗？对，他家里也有。也等一下把他叫到那边去。好。包括他们家不是也有一个吗？还有他马上都快出生了。咱再不？你去吧，赶紧统计啊，快点。是吗？他说的是那个斯里兰卡的女孩死了嘛，所以他说我们这边干活也不好，所以到12点我们干活，然后下班。可以啊。对，他们说的也对，这样有礼貌一点嘛。行。对吧？那把那个水泥那个弄好了用完就行了。今天就不干了。还有你跟他讲一下，那小孩子不要老是那个在那，这2天就那个一点，人家那个玩游戏啊什么跳舞都不要跳了。好，对，直播的时候也不要跳。好了，好。姜伟，你回家拿点钱，然后把那个车也开过来。还有小胖，那个树我们有了，别买它的。啊？你家里有了？有了是吧？对。有了就算。还有谁？这种多少钱？8500的。8500。啊？小的也可以，不用那么大。对。这个太小。没有这个。啊？不小，太大了不行啊。对。他们那个线细啊。对呀。不安全了。买那个公尺小一点。但是这个质量也不行，是吧？你肯定要买一些质量好一点的。得够用才行啊！这是一个好牌子，这个牌子可以。这个牌子和那个牌子一样吗？这种行吗？这种可以，太大了它不安全了，那个线，它到时候受不了。要不试一下？可以。如果有那种孩子摇的话，他自己关。这不有那个吗？他自己关了。就是倒的话就自己关了，是吧？对，倒的话自己关了。那还可以，这比较安全。这多少钱？2200。我们要的多，要10个呢。是这样的，你给他们讲一讲呢。今天为什么让他们过来的原因呢？就是今天大家也知道，村里面呢也发生了一件让人很难过的事情。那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了，说实话，碰到这个事情心里也挺难过的，是吧？所以说这就是给他们叫过来呢，想讲一讲我们的这也是心里话吧。我了解了一下，我也问那个小芳，问那个苏鲁曼，也了解了一下他们家孩子这个情况。就是因为他在这2天嘛，连续2、3天都是这个孩子这个肋骨，肋骨这个疼，然后呢也是连续发高烧。因为这种小孩子呢，他不像咱们大人一样，对，越小的孩子他的抵抗力会越低一点。是的。
这个我们做父母的一定要注意了，就是说，以前我们没有太多的意识，那现在我们慢慢要有这方面的意识了，因为天冷的原因呢，就会孩子的抵抗力就会下降，下降呢就容易这个感冒发烧。一旦感冒发烧的时候呢，我们要赶紧去就医。那大人发个2天烧、3天烧没事，那孩子呢超过2天，这个就要赶紧要去这个医院去检查了。对，因为他有时候肋骨疼呢，他可能是这个，有可能是肺上的事情，或者是胸腔呢，这个很多，这是很多种原因的，它跟咱们大人的身体结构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我们这个做母亲的，尤其是做母亲的，要及时关注这一块。你看现在是这个天气冷，这个一定要给孩子注意保暖。本身你看现在我们也有电了。对，我们也有电了，然后这次呢，我就说给你，因为大人嘛冷可能还好一点，是吧？盖的那个一点，但是因为毕竟你们这个保暖弄不好的话也麻烦，所以说这个就给你们买了这个电暖气，晚上的时候离得远一点。当然它这个也有安全措施，一倒这个都灭了。对，是的。这个大家一定要把它用起来。对。现在家里面都不缺钱，不缺钱，对不对？你说，我相信以前是缺钱是不会存钱，对，是的。你现在都会存钱了，你就是捡废品去，他也能。你像这武王这捡废品这2年都不少赚钱了，是不是？那孩子要照顾好一点，就是千万要引起重视。夏天好一点，冬天这种小孩子他的一定要注意保暖。感冒发烧了，第一时间赶紧去医院。你第2天都要更加的重视。连续2天都要更加的重视了，还要打了一口。我跟你讲讲，就是说你呢，未来那你就是村里面是吧？你要起到一个带头作用了。未来咱们村还要选村长，对，是不是？咱们都要把没事了给普及下知识，赚钱要普及，怎么存钱要普及，是吧？还有这个方方面面我们都要普及，包括就是你们这些都是新一代的星光村的这种。是吧？都有思想都要讲一讲，是不是？我们这个村里面才能越来越好。那行吧，那你这个都每人发一下。谢谢。啊，不用谢。还有，我再给你强调一下，就是咱们都那个，就是像这种事情，我们要知道了之后，第一时间要去多看，就是多宣传，给村民要多讲这个事儿。发现这个问题自己解决不了呢，就跟我们求助。我们不管是谁能该帮忙就帮忙，知道吗？对。这说句实在话，你说难过吧，那肯定难过。说生气，真的也挺让人生气的。那孩子多无辜，是不是？你要是早知道，你要是在那个医院，这个说句实在话，那你但凡你过来找一下我们，是不是？你说这个，或者是。咱们在医院住2天院，他都不至于说有今天这样的事。是的，这就是对生命的漠视，你知道吧？也就是无知者无畏的这种心态，才造成了这个事。是，这个不过也跟我有原因，这个也跟我的这个，因为这也没有对村民也没有说这个，也忽略了这一点，也没有给村民这个讲到位。